九江圣母庙坐落于馆陶乡馆陶村东北，是一座群体木结构建筑，其起源可追溯到元代、明、清、民国等时期均有重修，历经近700年风雨，至今仍屹立不倒，现为全国重点文物保护单位。庙宇坐北朝南，掩于山林之中，其建筑风格采用独特的回字形布局，共有14座殿宇，建筑面积达1000余平方米。主殿圣母殿位于中心部位，采用砖石木结构，单檐悬山琉璃剪边顶。9座清代补修的配殿围绕在主殿四周，与主殿相得益彰。院内保存有明清和民国时期的多件石刻，记载了历代扩建重修的信息。九江圣母庙是武安保存较早且较完整的古代建筑，其建筑形式、结构布局和彩绘都展现了我国古代高超的建筑水平，都具有较高的研究价值，为研究古代建筑艺术、建筑布局和结构造型提供了重要实据。据碑文记载和考证，九江圣母庙的兴建最初为祭河神、镇水患。700年前，村民们为了祈求风调雨顺、五谷丰登，共同兴建了这座庙宇。如今，它依然屹立在馆陶村，见证着时代的变迁，诉说着人们对美好生活的向往与追求。